这个胡子感觉上它其实没有一定的形式，但是这个乱中还要有形，这有没有有换作好几种方式？没有，它有的可以带下来，它本来就中间在截断啊。也许将来呢，也许将来改一改，对对，他们有剃胡子，他一定可以帮你这个是怎么讲？这种专家都会帮你试很多种，等你身上留到就是一团乱的时候，他会帮你慢慢修，这样好不好？再换一种，再换一种。我觉得你不要再剪了、啊，剪头发。是，因为我自己都换好几种了。这很重要，这很重要。有的时候夏天嘛，你也知道，有的时候怕嫌热，有时候刀子一下歪完了，滋一下，滋一下。几天不能出门，那次我就回来，刚才推的精光了，不吉利，回复到孩童时代。但是不敢进三温暖，但是很讨厌，就是他长得说三分五分的时候也很难过，嚯，刚才长青啊，那好，哎，怎么聊到这里去？是啊，真是。